大家好，最近有网友在问如何让白棉的寿命延长。那我自己的做法是第一层跟第二层全部用生化棉。那第一层的话，因为它是生化棉，然后它就是可以拦截比较大的颗粒，然后慢慢的细化，把粪便细化之后，然后再到白棉这边，那你的白棉就比较不会去堵塞到。然后在白棉的下面的话，最好还是放一块那个排水板，就是我们一般去五金行可以买到的这种红色的排水板。那你剪裁之后，你就可以放在里面。那它这样的话，就是可以将水很均匀的，然后流出去，比较不会堵塞。对，好。